麻将开小天儿，生活比一天，天天拉钱。Hello， 我是小天儿。今天晚上是4局的，这一局啊，咱们起手，三喜风就缺东，手牌的话也还一般般吧。先抓一个小扣，先得5分。回手咱直接抓东风，过2张牌，又过来了一个南，接着过，然后这牌的话捋一下，咱们就可以准备找听了。2上1听，然后抓这个2条，这牌就应该打这个大堂，不能贪心。要打大堂的话，咱直接就是上听了，少看一个马。幸好又抓回来了，上听5、8万。紧接着又抓来了一个蛋，然后这5、8万还是挺纯的。打仨大堂中啊，那也没招了。哎呀，给咱的胡还给过走了。哎呀，比较伤心啊，比较伤心。幸好这5、8万还是挺多的，咱就直接终于开胡了。来看第2局吧。这一局起手牌也一般吧，不怎么样啊，有几张喜儿。手牌也不是很整齐，抓着试试。先抓来5分，这个只要能解开就是好事儿。紧接着又抓5分，这牌还是挺上账的。现在咱们这么一看的话，就是2上1听，3上1听，又抓风来了。哎呀，这牌不知道打啥了。确实，哎呦，这老牌那必须扣下了，上听红中发财的对倒啊，回手又抓东风没用了，那只能看听了。哎呀，太硬了这把牌，这把牌我应该放在第1把，2个风扣，然后再加上胡。来看第3局吧。这一局牌也一般吧，这每把牌都一般，但是真挺一般的。我每回就我刮风啊，把那喜儿都一溜，不是说每把都一溜吧，但是至少不是这么可怜呢。就这几张，那这牌只能找听去了。又抓了一个风，更难受了。要你们的话，你们咋打？雷锋没毛病，找听得了这牌。抓个4饼的小扣，相当不错啊。咱们简单一捋，1上1听。抓个8条好像没啥用。又抓西风来了也没用，这牌真没寻思能胡上。头海捞上个听，海捞第1手咱直接抓东风开胡了。来看最后一局吧。这局还凑哈，这局就正常来说就应该这么多喜儿。起手的话，起手就3个东风，然后又抓个南风，3喜风了，那必须得攒呢。这把手牌不错，但是咋说呢？前几把手牌虽然说都不怎么样，但是也胡上了。这把手牌不错呢，那抓个封盖那是更硬了，直接掀个封盖，比开啥胡都多了，胡不胡的都已经无所谓了。但是掀完封盖这牌也还挺好的吧，就是要是奔听的话也是挺容易胡的，但是他还是想攒喜儿，就把所有的喜儿都留着呢。然后主要是这把别人胡的太快了，咱还没等抓啥呢，没解开呢，对门就开胡了。点赞接好运啦，感谢观看。